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都市新闻，祝大家新春快乐！我是苏慧文。今天的主要内容有：中国驻加拿大温哥华总领事馆网站发布注意事项；加拿大环境部发出酷寒天气警报；涉嫌杀害温哥华13岁华裔少女申小雨的疑犯正式庭审；枪击肃立警察的35岁疑犯被捕；一名4岁男孩疑似在幼儿园遭老师虐待。大温地产局公布1月最新数据，皇家骑警全国通缉诈骗400多万加币华人。接下来请收看详细报道。首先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国际要闻。中国驻加拿大温哥华总领事馆网站日前特别公布了一篇注意事项，提醒中国公民不要接触、使用和携带大麻。根据大麻的危害及国内相关法律规定，毒品一经吸食会相应在尿液、血液、唾液以及毛发等生物检材中留下痕迹，成为认定吸毒违法的证据。接下来是加拿大的新闻。加拿大环境部发出酷寒天气警报。加拿大环境部在特别天气声明中表示，由于一股来自北极的极寒气流南下，在冷空气之下会感觉特别寒冷，白天以及晚间的温差不大，最低温度可达-20度左右，体感温度则在-30度至-35度之间。接下来是温哥华的本地新闻。涉嫌杀害温哥华13岁华裔少女申小雨的疑犯阿里日前庭审，针对阿里的指控文件达12000份。庭审当天，法庭外近30名亚裔人士举牌抗议，要求公正审判，并对难民申请实行综合审查。阿里本次出庭是为了确定庭审程序，此后将于3月5日再次出庭。大温肃立皇家骑警表示，在 Scarborough 天车站枪击警察的35岁疑犯 Don Glaslow 已经被捕。警方表示，肃立皇家骑警重案组在低陆平原联合警犬服务部门、L1飞机部队以及本拿比皇家骑警在本拿比、Boundary 加 Rainbow 一栋独立屋内将 Glaslow 拘捕，行动中无人受伤。一名4岁的男孩疑似在幼儿园里遭到老师虐待，全身多处伤痕，血迹斑斑。投诉人是孩子的母亲，事发地点为列治文。孩子的母亲第一时间向学校反映了这一事件，但是学校不予理会，他随即报警，并向相关部门展开投诉。目前警方已经展开调查，涉事老师已经被停职。大温地产局公布的1月最新数据显示，大温楼市基准价较去年同期下跌15万加元，约75万人民币。大温地产局的数据显示，大温各类房屋销售量创出2009年全球金融危机以来的新低。今年1月，各类房屋的成交量为1103间，较2018年同期跌近40%，与10年间1月销售量的平均数字相比，跌36.3%。下面是一则社区警讯。皇家骑警全国通缉诈骗400多万加币的华人庄英豪。庄英豪生于台湾，加拿大籍，在温哥华以及台湾诈骗400多万加币和美金后失踪。庄英豪称自己是香港一间提供投资服务的知名机构代表，管理价值45亿美元的资产。警方呼吁任何有庄英豪消息的市民联系警方提供线索。接下来让我们关注今天大温地区的平均油价。温哥华128.9，列治文127.9，本拿比125.9，高桂林133.9，新西米127.9，素里126.9，三角洲129.9，白石镇135.9。在节目的最后，让我们一起来关注未来1星期温哥华的天气预报。2月7日星期四，最低温度-3度，最高温度1度，晴转多云，降雨几率10%，风速每小时3公里。2月8日星期五，最低温度-1度，最高温度2度，晴转多云，降雨几率10%，风速每小时3公里。2月9日星期六，最低温度零下4度，
最高温度3度，多云，降雨几率10%，风速每小时3公里。2月10日星期日，最低温度-5度，最高温度0度，多云，降雨几率20%，风速每小时6公里。2月11日星期一，最低温度零下5度，最高温度0度，晴，降雨几率10%，风速每小时3公里。2月12日星期二，最低温度零下3度，最高温度0度，小雪，降雨几率10%，风速每小时5公里。2月13日星期三，最低温度零下1度，最高温度4度，多云，降雨几率10%，风速每小时3公里。以上就是今天的都市新闻，我是苏慧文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。